大家现在听到武汉肺炎都闻之色变，尤其你咳嗽一声，不止旁边的人很担心，其实你自己也很担心，到底是不是武汉肺炎呢？因为武汉肺炎跟一般的流行性感冒比起来，都有一个相同的病症，就是会发烧或是咳嗽。但是唯一一个区别就是你到底有没有病毒的接触史，这是最好来做判断的。像是你有没有近期从境外返国，尤其到过湖北或是武汉，甚至周遭有没有武汉肺炎的确诊案例，这都是可以来分辨的。不过为什么大陆这边会突然爆发这么多？很多人其实真的是一般的流行性感冒，但是他们都到了大医院来求诊，就被医院里头的武汉肺炎患者来进行感染，才会突然变成这么多起的案例。但现在网络上也有人说，用自保的方法也可以，就是来开暖气。的确，医生证实说这是可以降低病毒的活性，而且是比较干燥的，因为病毒喜欢存活在低温跟潮湿的环境，所以如果用这个暖气，的确是可以有效降低病毒的活性，但是不能完全杀死，还是需要在这个洗手跟这个口罩方面要多加的留意。那食物部分也是同样的道理，所以现在大家吃东西一定要把食物煮熟，减少生食的情况。那在第一关的时候就来做好防疫，就能有效这个防止武汉肺炎。那这也提供观众朋友来做参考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